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函数。按照原本的课程安排呢，我们本来应该是现在要讲的是应用嘛。但是我和老王商量一下，因为觉得大家像这个基础课快要结束了嘛，然后的话，其实做的题还是不够多。然后呢，我们就决定先是讲函数，讲完函数以后呢，这两道应用题哈，我们会准备的更类似于实际的项目，而且的话会把之前的所有的知识点糅合在一起。这两道应用题呢，都会相对来说会较难、较复杂，需要大家去花更多的时间。所以我们就先把函数提前过来讲，讲完以后呢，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呢，则是交给大家去完成这两道应用题。每一道应用呢，大家做完以后啊，我们再给出一个应用的一个反馈。应用的一个解答，这样的话呢，大家做完，我们解答吸收的也会比较快一些，这也是我和老王的一个初衷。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入主题，开始讲函数。函数呢，我之前有讲过 Python 里面万物皆为对象嘛，对象的话，之前有说过它最基本的一个特点啊，它其实呢是将现实中的事物呢归纳、总结、抽象。抽象呢是对象的一个很重要的一步，而函数在我们的应用当中呢，它则是我们距离抽象的第一步。打个比方，像我们平常要煮稀饭嘛，啊，我也经常吃稀饭啊。吃稀饭的时候呢，假设我是一个不会使用高压锅的人，有一个人呢，啊，他教我说，哎，你这个高压锅呀，你把这个米啊放进去，大概放那个多少多少克的啊，100克、200克的米，再加入多少毫升的水，以后再盖上锅，然后呢，再在火上面煮多久啊？煮15分钟，然后呢，你再怎么怎么样？一般来说的话，一个比较老学究的哈，他会这样讲。而抽象呢，我们用高压锅来做例子的话，其实就是这样的，他根本不需要跟我讲这么多啊，他其实只要告诉我说，你呢？舀2勺米啊，然后呢，加的水呢大概是没过你的手背，然后呢，等到这个高压锅的声音啊，就是出了那个汽笛声以后，你在这个声音出来以后呢，再等5分钟啊，再等一下，你就可以把这个火关掉了，然后再等10分钟，这个稀饭就可以起锅了啊，这也就是一个抽象出来了，它呢将一些具体的事物抽象成一个又一个的方法，比如说我们舀米的方法啊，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做变成一个通用的了。包括我煮米饭和煮稀饭，其实道理是一样的，就变成了，哎，可能我煮米饭我要用3勺，这样的话呢，这个抽象的意义和重要性也就在这里了。这里我们再回到这个函数啊，函数呢，它是抽象出来的一个结构。大家要明白，函数它是结构体啊，结构。它呢，它总结了一些我们平常经常使要的用的一些方法。然后呢，它虽然是方法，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了，它不是可以自己执行的。我们需要启动它。比如说，我这边给一个例子，我们定义一个方法啊。然后呢，我们运行它，大家可以看到它是没有任何输出的。我们呢定义完这个方法的时候呢，其实也只是把这个结构给描述出来了。当然里面我可以做一些执行啊，比如说我这边也输出。然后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执行这个脚本呢，其实它是没有任何的反应的。所以呢，我们如果要去使用它的时候，记得一定要执行它。例如，我们执行了这个方法以后呢，它则会输出它里面的这些代码块啊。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了，函数它是结构，它把结构描述出来啊，用我们这个函数的名称呢来包含它，来识别它。但是呢，函数本身它是不可以执行的，除非你亲自去执行它啊。这一点大家要谨记。在我的应用经验里呢，函数在 Python 里面的作用
其实是很大的，它很多时候呢，你可以用函数就可以解决很多的事情，而不需要用到复杂的类和对象。大家千万不要以为函数很基础啊，函数呢，基本上可以把你日常的大部分的应用都给全部解决了，除非是应用到特别大型的，或者说需要团队合作的啊，很多个人合作的，可能需要考虑到设计模式，就可能需要考虑到用类去描述设计模式。但是大部分时间啊，比如说野战军啊、游击队，像这样的一个编码模式的话呢，用函数很多东西都可以解决。我是比较期望于，就是说大家能尽量的用轻量级的方法去解决问题的，写代码越少越好，不要讲究太多啊，什么设计模式啊，这样先进那样先进，学好一个东西，扎扎实实的用它就 OK 了。如何定义函数呢？这边我们先出来一个概念，也就是我们的2.1啊，diff 是关键词，括号冒号永不忘啊，无缩进无真相，这个东西呢，我们先从 diff 开始。diff 呢，它的全称就叫做 define 啊，define 定义，我们就是定义函数。diff 以后呢，加个空格，然后再加上你的函数名，也就是说你以后使用函数的时候，就是使用这个你定义的函数名称了。比如说我们来写一个 test 的一个函数啊，然后呢，括号永不忘，也就是说呢，你定义一个函数的话，记住后面一定要跟住两个小括号啊。两个小括号的话，就标识了你定义的这个结构是函数，而不是其他的东西。然后呢，后面再跟上一个冒号，紧跟冒号啊。接下来的话，就像我们之前所说的控制流一样，跟着冒号以后呢，控制流就要求你啊有4个空格。这里面呢，我就用 tab 键，因为这个 UnionPad 呢，它是直接的将这个 tab 转译成了4个空格啊。也就是4个空格永不忘。接下来呢，你可以去在里面定义你的函数的代码块了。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函数的代码块该需要注意什么。例如呢，像我们现在这里看起来是有一个函数了，但是呢，它其实不是大丈夫啊，它不是真函数。真函数的话，这里面是不会给你个输出，然后什么都没有的。比如说我们 print 的一个 test 啊，我们看一看。大家可以看到，它返回的是个 none 的值啊？为什么呢？因为它没有 return 啊，它没有做一个 return 啊。然后呢，记住了一个方法，一个函数里面呢，它是一定要有一个 return 的值的。你们写函数的时候，要永远记住它的一个概念，就是它呢是抽象出来的结构，是方法。方法的话，它是有返回值的，这点大家一定要记住，不要在这个函数里面哈做这种 print 的。本来是应该在函数外面做的事情，你可以将一些事情，将一些你需要去做的一些应用呢，将它拆分出来。拆分出来以后呢，你可以分成一个又一个的函数，这些函数呢，每一个执行一个事情，这个事情呢，返回一个你需要的事物啊，需要的一个结果，这个结果呢，再被你用其他的变量去利用。比如说，像我们这边有一个函数。大家看到这个直接输出嘛？我们呢应该改成这样是更为合适的啊。比如说我们改成422，然后呢我们呢再将它包含进来啊，或者直接将它输出。这样的话呢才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而不是说直接在这里面输出啊，然后呢，然后再去使用它。这样的话是奇丑无比的方法定义啊。奇丑无比，大家一定要记住，函数要有返回值，这一点是一个良好的习惯。我呢也不要求大家啊，你定义函数的时候啊，那个定义它的方法名称的时候，这个函数名称的时候呢，都要用到非常牛逼哄哄的，就是英文名称啊，可以一目了然的通过这个方法名来看你这个方法到底是干什么用的。但是呢，我要求大家，当你去写函数的时候呢，一定要写它的一个文档，这个函数是干什么用的？尤其是啊，当你这个函数呢，其实是会给以后增加一些复用性，或者说给别人用的时候呢，那别人无法通过你的这个中英文合并的一个方法名来确定这个到底是干什么的。而且呢，很多时候像很多函数嘛，它都是在一个模块里面，比如说像我们这个就是在一个 D 这个模块里面，有的时候这个文件名。
啊，这个方法名也很简短。这个时候呢，你如果要让大家知道这个东西到底是干什么用的时候，你一定要去写个文档啊。文档其实很简单，就在下面留出一行，然后呢，在这个下面一行里面用两个啊，用两个冒号，或者说啊，两个双引号，两个单引号都可以啊。然后在里面写上你的那个要干什么用的。然后我们这边。注释一个中文，接下来我们再把它的文档找出来。找出文档呢是两个下划线，然后 DOC 啊，再两个下划线。这边大家可以看到，这样的话呢就可以直接找到这个函数的文档是干什么的了。这里的话，大家一定要养成这个比较好的习惯啊，尤其是刚刚开始学写函数的同学，不是。不写这个 DOC 的函数呢，它就像没有性别的人类一样啊，大家也不知道它是干什么的。可能你自己用着很爽，但是这个东西一旦养成，就成了恶习了啊。接下来我们来讲第三点，也就是函数的这个一些基本的概念啊，参数。如何定义参数？参数是在哪里呢？我们这边回到代码，例如我们这个 test 啊，是在这个两个小括号里面，你可以定义参数。它参数呢有两种，这边呢已经写了出来，一个呢是位置参数，位置参数是什么呢？就是只有一个像一个变量一样 a b c d e 啊，然后呢它这个中间呢是用一个逗号啊，逗号分隔的，每一个位置呢都是一个参数，这个参数呢你可以直接像这样引入进去，比如说，当然我们来看只引入一个，有行不行啊？大家可以看到。他说：“你这里面有五个位置参数嘛？那你只给了我一个，那就不行。所以说呢，像位置参数哈，你就必须全部填满。你定义了几个位置参数，就必须要填几个值进去啊。然后呢，我们这边就选择五个，大家看看，这样的话就没问题了。然后呢，你引入进去的这些值呢，会赋值给这些。”变量这些位置参数的这些参数变量啊，然后呢，在这个函数作用域里面呢，它就成了你刚刚的一个那个赋的值啊。我们可以看一看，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呢就直接输出了，但是这种方法还是不好的，因为呢，大家可以看到后面还多了一个 none 吧。none 的话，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函数呢是没有返回值的，我们就换一种方法。这样的话呢，就直接返回了一个元组了。大家可以看到一个比较有趣的地方啊，就是说你 return 的时候呢，假设呢后面是跟了很多个值啊，很多个参数变量，那呢它会自动的给你集合成一个元组，这就是它返回的时候的一个特点。很多时候大家。可以看看别人的源码啊，这个元组的利用的话是无处不在的。接下来我们讲完了这个位置参数啊，它的基本概念就是你有几个位置，你就必须填入几个相应的这些变量值啊，变量。比如说像我们这个 test 的里面呢，已经定义了五个位置参数，那我们后面呢就得紧跟着五个了，否则呢它就会报错。而这个可选参数呢，它呢就不一样了。我们来看一看，我们重新定一个新的，例如我们定一个可选参数，它呢就像字典一样。比如说，我们定义可选参数 a，然后呢等于四，这个时候呢，它已经在这个函数里面嘛，函数定义的时候，它已经定义了一个值了，这叫可选参数。你呢，比如说我们这边直接 return a 啊。那我们 print test 的一试试看，我们把上面的注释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呢，我就不需要在这个我使用这个函数的时候呢，再往里面填入这个参数值了，参数。但是呢，我也可以去更改它，比如说我们在下面啊，a 等于五，大家看一看，这样的话呢，我。重新更改了这个可选参数的值，那这个时候呢，它 return 的时候呢，也带上了我重新更改的值了。这个呢，就是可选参数的特点，它不要求你必须要填，
但是呢，你有些时候呢，可以把这个啊当做默认值。像我们很多时候的话，要写一个函数嘛，我们定义。有一些值我们必须要让他们选的啊，比如说啊，这些值呢都必须要填入的。然后呢，我们在后面再加一些可选参数，这些参数呢也就是这个方法的默认值了。比如说 return return date 就是代表它返回的时候呢是默认是 JSON。然后呢，你有些时候使用这个方法的时候呢，那假设我们假设我们要使用这个函数啊，那我们前面这几个值都必须填入嘛，比如 test 一二三四。然后呢，默认的时候我们就这样就可以使用了。但是我们要返回一个不同的一个数据格式的话呢，那我们后面可以改，比如说改成一个其他的啊，比如说 XML。然后呢，在我们这个函数的代码块里面啊，也就是这个 return 的这个代码块里面，我们就可以用 if return date 啊等于 JSON。然后这个时候的话，我返回的数据呢就是一个 JSON 格式的，我就用这样来编码啊。这只是一个伪代码，大家看一看就好。然后呢，假设呢已经更改了值。变成了 XML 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呢就用 XML 的方法，这个也就是可选参数的一个应用方式了。大家要记住，因为这种方法还是挺常见的，也是你经常会用到的。接下来我们来讲讲这个参数啊，也就是我们引入的这些参数呢，参数变量呢，它们呢作用域，这个作用域的问题的话，也是刚刚写函数的时候啊，这些同学们经常会碰到的一个问题。我们这边还是继续举例子啊，例如我们这边定了一个函数，我们在里面定义了一个变量嘛，然后呢，我们输出这个变量，大家可以看得到啊，他就说呢，我这个是 not defined 的，就没有定义嘛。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啊，你可以把这个每一个函数呢都当做一个小房子，这个小房子里面呢会定义一些乱七八糟的一些啊这些变量什么的，但是这些变量呢和外面呢是没有关系的。注意了，在函数里面重新定义的变量呢和外面的变量呢是完全没有任何关系的。比如说我们这边再变成一个三啊，在外面定义了，定了以后呢，大家可以看得到了。就是说呢，我外面已经有了一个变量 b，但是呢，我在这个方法里面啊，似乎呢，已经给它重新修改成了4了。但是呢，其实这里面并不是这样的。我们来用这个代码来写一下，外面这个 b 呢叫做全局作用域啊，全局作用，这个是全局变量 b，将3。定义啊，赋值给全局变量 b，而这里面呢，只是将4赋值给函数 a 的局部变量 b。大家记住了，然后呢，我们这边再定义一个 c 啊，c 的这个方法，然后我们这边也 print 一个 b 看看。我们 return 个 b 看看，然后呢，我们这边改成这样，因为我在这个方法里面已经定义了一个 b 变量嘛，我们来看看在 c 方法里面呢有没有。大家看到了，c 方法里面呢也是有的，但是呢，它呢是3，也就是我们的全局变量里面的，那我们是不是？把这个 a 也换一下，换成 return a 啊，然后呢，我们这边呢也输出一个 a return b。这边大家可以看得到，也就是说呢，我们这边看到了啊，一个
A 这个方法里面呢，它没有定义 B 的变量，这个时候呢，它呢就会去找全局变量里面的这个 B 有没有，如果有呢，它就直接把它给返回回来了。但是呢，假设我这里面啊已经定义了一个新的变量，也就是我的自己房间里面的，我又有一个新的，然后呢，那我就不会去管这个外面的变量了。然后呢，我在我自己的房间里面啊，在我这个 A 这个房间里面呢，定义了 B 这个局部变量，和任何其他的地方都没有半毛子关系啊，和 C 这个房间里面的 B 没有关系，和全局变量的 B 也没有关系。也就是说，我改不了你的，你也改不了我的。假设我们俩都有同样的东西的话。大家可以看得到啊，然后我们这边 return 个 c，看到我们的 a 这个函数里面虽然有一个将4复制给 b 的这样一个变量啊，但是呢，我们 c 里面呢依然是采用了全局变量，而没有管 a 里面你到底 b 是多少，这个就要记住了，这个就是作用域的问题了。那我们如果想要在我这个方法里面啊，A 这个方法里面呢，去修改这个 B 这个全局变量的 B，那我们应该怎么样呢？我们就可以用一个 global 了啊，就是 global 的一个关键字。我们呢把这个 B 呢给拉进来，也就代表我声明了我这里面啊用的呢就是全局变量。我们来试试看。大家可以看得到，我呢。这个 A 呢，声明了以后就可以修改这个 B 了，全局变量也因此有了一个改变。大家看一看，我们把上面的这个最开头的定义呢去掉，可不可以？这样也是可以的。大家看到了，如果我在我的房间里面要去修改我们的全局变量 B 的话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在我们的方法里面去定一个 global 啊，global 空格 B。也就是说，把这个全局变量给拉到我这个房间里面来了，然后呢，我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肆意的修改了。大家可以看得到。然后呢，我们再输出一下这个全局变量，看到了，现在这个时候的话就被改变了。global 呢，就是修改外面的变量的方法，也就是修改全局变量的方法。但是大家要谨记啊，就是说这全局变量不要是经常性的去做这种。设计啊，不要做这种。我这个全局变量放在这里，我就在函数内部去进行修改。其实这个方法的话，其实也算是一个半个恶习吧，除非你万不得已的时候去用到，那还是情有可原的。但是全局变量和局部变量的这种混用啊，很容易让你的代码出现结构和逻辑上的问题，所以大家一定要谨记，就是说能不用 global 就尽量不要 global 啊，这不是一个好习惯。有关参数默认值，我刚刚已经用了一个案例跟大家讲了一下了，也就是我们的可选参数嘛。这个时候呢，可选参数的话，其实就是跟着一个默认值的。这个默认值呢，你可以是一个有的一个值啊，也可以改为一个 none 的值，这样的话都是随你便的。可选参数呢，主要是为了方便你引入一些不会经常变化的，但是有时候要根据你的应用的不同进行一些修改的这样的一个参数。所以呢，这些东西和我的位置参数哈，和我们的位置参数进行一个混用的话，很多时候可以让你的函数变得强大又有效。如何修改参数呢？这边我们就直接上代码了。我们呢有一个 list，然后呢，我希望它作为一个参数啊，进到一个 function 里面，也就是进入到一个函数里面的，它最后呢会变成一二三四。这样的话呢，我们可以定义一个这样的方法，里面有一个参数，我们呢将它在末尾加上一个4，然后 return 一下，这样的时候呢，我们再把它引入进来，然后我们输出下它。我们看结果，这边呢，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就变成一二三四了，也就是我们刚刚想要的。因为我们的 list 的是一个可以原地修改的可变数据对象嘛，所以说，其实我们这个 return 呢，
根本没有什么作用。大家可以看一看，它依然是1二三四，因为呢，我把这个 b 啊，这个可变数据对象引入到这个方法里面的时候呢，它在我的方法里面做了一个原地修改，修改完以后呢，我外面的这个 b 的值呢也变了。这一点呢，也希望大家啊，尽量的不要这样去使用，我们宁可这样去使用它，然后再输出，也就是说重新的赋值给 b。为什么啊？就是说，我们如果没有将我们的 function 有一个明确的返回值，没有将它重新赋值给一个变量的话，这样的话，如果我们只是将 b 引入进去以后，然后 b 的值就变了，这其实是一种非常丑陋的一个编码习惯啊。因为我们是要强调一点，就是说你这个函数啊，一定要有一个返回值，这样的话，跟它的代码很清晰，不容易出错。所以说，这些奇技淫巧啊，看起来很轻松的方法，其实会让你带来后患无穷的一些错误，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啊！因为养成习惯很难变。记住了，函数有返回值，返回值的话，一般这样写是最好的啊。接下来我们来讲一讲这个函数的一个参数魔法，这个也是很有趣的一个东西啊。它分为两个格式，一个是两个星，就叫星星啊，还有一个星。星星呢就代表字典，星呢则代表元组。大家先记住这个概念，然后我们来应用一下。例如啊，我们有两个星星，后面呢再跟上一个标识，这个标识可以随便来啊。然后是冒号永不忘，缩进啊。然后呢，我们输入这个标识啊，输出这个标识，我们还是不要用 return 的，我们 return 不要用 print 的 return 一下。假设我们是两个星星呢，我们则可以这样去书写我们的一个引入的参数。而这个时候，我们来输出下它，看到底是什么。大家可以看得到，就说我这边以等号的格式啊，就像赋值一样的格式呢，引入到了我们的 test 里面呢，它呢就会把我所有的这种格式的数据啊，全部的塞到一个字典里面去。等号左边呢，则变成了字典的键；等号右边呢，则变成了字典的值。而且呢，它其实也是一个可变对象啊，一个可选的参数。大家来看一看，也就是说我里面什么都不填都没关系。然后呢，我只要填了一个啊，它呢则会把它变成一个字典返回过来。无论你填入多少个，它都会将它组合成一个字典。这边看看，如果是一个同名的，它就会报错了，因为你出现了两个同样的键，所以我们要保证里面是不重复的。这样呢，它则会把所有的以等号的这种赋值的格式的参数全部的塞进这个 kr 这个字典里面去啊。然后呢，我们接下来谈一谈一个星，也就是元组。元组呢？其实也类似于一个位置参数啊，一个星后面再跟上一个标识，这个标识随便啊，然后我们 return 一下，我们这个时候呢，则不是用赋值的形式了，而是用呢位置参数的形式，也就是1、4、5、6、7这样以逗号分隔的单个的数字或者字符串，当然也可以是其他的数据对象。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时候呢，它只会把你这种单个的啊以逗号分隔的这些数据参数呢，将它合并成一个元组给你返回回来。大家可以看得到啊。无论你投入什么样的数据格式，它都会将它整合成一个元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如果我们变成了这样的，大家可以看到，
我还同时引入了一个星星吧，一个字典的可选参数。这个星星呢，它返回了一个空的字典。那我们在这里面也可以进行一个赋值。这样呢，它则会返回我后面的这些参数的所有的这些以键和值以及以位置参数组合成的元组啊，它们呢可以很好的将你一些没有特别去设定的一些参数呢，将它组合成一个可以被利用的变量，这也就是星星和星这个魔法参数的意义了。我们将它来调换一下位置，看一看，看看有没有问题啊？比如说，我们将这个 b-9 给它放到前面来，大家可以看到啊，这边呢，它就不容许我了，它就不容许我说，哎，你这个你不能这样用啊。那我呢，放到中间来行不行？它又说，哎，我这语法错误，它不让我这么用，那我呢，只能放到后面。放到后面，他就说："哎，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在这个赋值的形式啊，然后呢，在后面再跟上一个位置参数。大家看到，也就是说呢，其实啊，这个星星和星啊，这两个可选参数呢，它还是有顺序的。也就是说，前面全部跟这个位置参数啊，后面呢再跟这些赋值的参数，这样的话呢，才能让它能识别。参数位置搞错了，它还不给你识别，这一点大家要记住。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如果我们在这前面呢，再加上一些我们定义的，比如说 A、B、C、D，大家看一看结果啊。然后他说我这里面的话就没有被定义了，看，这是为什么呢？我们来看看原因。我们在这里面已经定义了一个要塞入星星里面的这个 a 嘛，a 这个变量，是不是我把它删掉就不会出错了呢？我们来看一看，再看到 c 也是有问题的，因为 c 也是同样的。那我们把它名字改一改，啊，他说 b 也有，我们也来改一改。这样的话，大家发现，也就是说，假设我前面已经定义了一些必须要填入的这些位置参数，这个名称呢是不可和后面的可选参数混淆的。如果混淆了的话，它只会报错。而且的话，大家看到没有？我们前面这个新这个元组啊，可选参数组成的这个元组 z 呢，它里面少了一些。如果我把这个前面的 a、b、c、d 去掉啊，那我们来看一看，则会多一些，也就是说，大家记住了这个参数的一个替换啊，在程序里面的话，它是按顺序的，从左到右。假设你前面已经定义好了这些本来就应该填入的一些必选的参数呢，那它则会一个一个的先给你替换完，后面的呢才会塞入到这个可选参数元组的 Z 里面，再往后呢则塞入到可选参数的字典里面。这也就是一个顺序的关系，以及变量的一个定义方式。记住，不能混淆，也不能重名，这个是需要注意到的。这节课的主要知识就讲到这里了。接下来的话，我们会出一些应用题，也就是之后的几天时间里面需要大家去解决的。我们的基础课呢，有2道应用题，第一道是文本处理，第二道是命令行游戏。命令行游戏的话，会稍微的会难一些，它可能需要糅合到所有的知识点。而文本这一道题呢，我之前有反复讲到，可能相对来说会简单一些。这2道应用题每做完1道的话，我们会出1道应用课，而后的话再继续出下道应用题。等讲完这2道应用题以后，咱们的基础课程也就算是正式结束了。当然，这2道应用题的难度不会太低，也希望大家能认真完成，也算是对得起自己这一段时间的一个每天的学习。好，谢谢大家，今天的课就到这里。